诗篇第143篇第1个诗。上主啊，求你听我的祈祷，按耳孔听我的恳求，照你的信实，照你的公义应答我。求你毋通审问你的奴仆，因为伫你面前活地的人，无一个是义人。对敌困逼我，将我彻底拍倒伫涂骹，互我踮伫黑暗的所在，亲像死真久的人。直到我的心神失志，强要昏去，我的心惊甲硬去。我为记得古早的日，少年你一切的作为，静静想你手的所做，我你举手，我的心较无你亲像抗旱的地等候雨水。上主啊，求你赶紧应答我，我的心神等候你到要昏去，毋通黄面毋插我，则免我亲像死去的人。求你，互我早起时听见你慈爱的声，因为我倚靠你。求你，互我知应该行的路，因为我的心仰望你。上主啊，求你解救我，脱离我的对敌，我通走去觅伫你遐。你是我的上帝，求你教示我遵行你的旨意。愿你良善的神引带我行边塔的路。上主啊，求你因为你的名，互我搁活起来。照你的公义，引带我脱出患难。求你照你的慈爱，消灭我的对敌，消灭所有苦楚我的人，因为我是你的奴仆。